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来自台湾的鹏鹏。今天的主题是一瓶29元的矿泉水，4瓶只要64块。请问大家会买哪一样？今天在读书会里就问了同学们，大部分的人我看到是选择买4瓶64块的，而我的答案是我只买1瓶，因为我不想要拿4瓶1000cc 的水走在街上，我只是口渴，想要1瓶。有多少时候我们为了省钱而做了一件事，就是本来只要花33块或35块的，我们却买了3个，因为3个100块。有多少人真的3个100，并没有吃掉那3个，只吃1个？所以我今天的选择就是我很清楚，不论他今天几瓶省多少，算一下你就会知道是要付出29块的代价，还是64块，而你无法把另外3000cc 的水喝掉。这个锻炼其实在10年前就开始锻炼。怎么锻炼呢？就是到市场去买东西，只能问老板1个多少钱，然后老板说3个多少钱，你是不可以跟他回答，你只要跟他讲我要买1个。然后自己有做过这样的实验，会发现有的老板觉得我给你便宜，你还真是就是点点点。有的老板会说，小姐你再多买一些，算便宜的，1个太贵了。有的就是1个80块，3个200，请问你会买多少呢？现在就是告诉自己只会买1个，因为家里没冰箱。我觉得没有冰箱带给我一个好处，就是让我快速下决定。人们问我要几个粽子，朋友总是说送你东西，然后要几个，我都会说1个，然后没有告诉他为什么。甚至于有些朋友会说多给你几个，我还是要1个。因为每当我说我没有冰箱，发现开始的所谓的观念就带出来，带出什么样的观念呢？就是问你为什么没有冰箱，我送你冰箱好吗？等等等等。或者是说冰箱很便宜的，而我想要说的是，我决定了。决定什么呢？当你没有拥有一样东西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现，因为没有这个东西，所有很多的东西也会因这个东西的消失而变得不存在。就像关系一样，如果你的婚姻没有了，那么你就不会再为你的妻子或者是你的丈夫做任何事，因为这个人不存在了。所以生活很有趣，当你拥有一样东西，那么这样东西会带给你快乐或不快乐，只有你知道。就像冰箱一样，如果你想要吃蛋糕，你只能马上吃，你无法保留，因为你没有冰箱。如果你保留下来，它就会坏掉。前天买了25块的豆浆，我喝了3杯，实在撑不下去。到了第2天，老实说就有点酸了。吃它吗？吃。我觉得很有趣，就是有些东西你会开始去尝试，到底怎么一回事。我自己想要做1年没有冰箱的日子，为什么呢？我要看看春夏秋冬究竟没有冰箱的生命会是什么。总是会想起从前的人并没有冰箱，他是怎么把他的东西储存的。在夏天这么热，想当然尔，那个肉一定是用
很咸的盐把它腌制的。那现在的人呢，没有冰箱会是什么样子呢？别人我不知道，我却很清楚，没有冰箱会替你省下很多很多的钱以及时间。因为没有冰箱，你再也不会多买任何的水果回家，甚至于鸡蛋。如果你要吃鸡蛋，你只能买个几个，因为天气很热。如果你买很多，在30几度的温度下，它很快就会坏掉。那没有所谓的隔夜菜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它还是会坏掉。所以说，没有冰箱真是太棒了。你只能活在当下，吃的东西肯定会很新鲜，因为你没有冰箱。所以说，今天这个主题超美好的。一瓶矿泉水29块，4瓶，你有冰箱肯定会买8瓶，因为它便宜。可是，各位好朋友，便宜真的带给你便宜吗？不得而知，可以去思量吧。如果东西没有使用完，它就不叫便宜，它叫贵。我们的生活中是否也有这样为了贪小便宜而失去更多呢？另外就是去观察，当你有了这个朋友，到底是带给你困扰多，还是快乐多？当你拥有某一样东西，是否也在失去某些东西？所以我常常说，生命很有趣。当你能够去延伸它，你会发现，其实生活可以很简单的。没有冰箱，有没有冰箱的美好；有冰箱，也有冰箱的美好。不过邀请大家去看看你的冰箱，究竟有多少东西已经过期了，甚至于埋在冰箱里有3年以上的。如果你不相信我的话，今天把冰箱全部搬一搬，搜一搜，真的会发现有3年以上的东西哦。因为在我要把冰箱送出去的时候，就看到很多东西过期了。所以各位，冰箱里边有很多你没吃掉的东西，还有很多过期的在那里边。让我们一起来面对冰箱情节。我真的很开心，我可以做到，相信各位也可以做到。只是在冰箱这个事件上，去思量生活有没有像冰箱一样，它载满了一些所谓的快过期的东西。当你不吃掉，它就过期。另外有些东西就是没有它好像活不下去，可是真正当你去做，你才发现没有它你仍然会活得很好。就像我一样，没有冰箱我也活得很好呀。试试看吧，去简单过生活。越来越喜欢简单过生活，对别人来讲真的是很异类，可是对我来讲很。今天呢的分享都到这儿咯，再次的要祝福大家分分秒秒活在奇迹里，带着我的爱与祝福上路，愿你丰盛喜悦平安。跟你们说再见了，拜拜。